港口避难的途中，因为机械故障导致船只失去动力，无法航行。船长立即拨打卫星电话118到海巡署第51大队请求救援。各位长官贵宾，麻烦你将你的目光转移到左手边11点钟的方向，请看演练。海巡署吗？我是海钓船沈永浩船长。目前船只失去动力，无法航行。我现在的位置在东经12栋洞3-5栋，北纬2312-4栋，船体是灰色的，请你们即刻派员来救援，请看演练。好，我们马上通知附近的单位派船过去你所讲的地方进行救援，请你放心并注意安全。左手边，请看到我们指引的左手边10点钟方向，目前看到沈永浩上面渔船，我们的人员正在大声的呼救，救命啊！我的船坏掉了，赶快啊，要入水啊，救命哦！好，我们的民众也立即打电话给我们119勤务中心，勤务中心立即通知我们岸巡大队，我们海巡弟兄立即出动我们的海巡舰艇来前往救援。各位长官、各位贵宾，目前看到我们的海巡舰艇在第一时间也已经准备要靠近我们的陈永浩的渔船。各位长官、各位，目前看到我们的海巡舰艇已经开始在进行减速动作，而在同时也安抚我们渔船上面的渔民，请他们不要惊慌，等一下他们就会来进行救援工作。而我们的海巡舰艇上面旁边也附设了一些攀爬网，方便我们的渔民来进行攀爬救援的动作。而在此时，看到我们的海巡弟兄也已经登上我们的渔舟，目前在替我们的渔民准备要替他们穿上救生衣。而此时，我们的海巡舰艇也立即用各项装备，准备将我们的这个受困的渔民来引导到我们的海巡舰艇上面。各位长官、各位贵宾，我们救援的工作仍然在持续的进行。而在此时，可以看到我们的海巡弟兄已经成功的将这个渔民成功的引导到我们的海巡舰艇上面。各位长官、各位贵宾，请大家持续的观看我们的演练。而在此同时，我们的海巡弟兄成功的将这些渔民引导到我们的海巡舰艇上面之后，也同步联络我们119勤务中心，准备要请我们的救护车辆来到现场来进行接手后续医疗处置的行为。而在此同时，可以看到我们的海巡舰艇的弟兄在将我们的渔民引导到我们的海巡舰艇上之后，也准备将我们的渔船以拖吊的方式，准备将它引导到安全的岸边的处所。各位长官、各位贵宾，请持续观看以下的演练。各位长官、各位贵宾，目前看到我们的状况也已经完全的排除，请各位长官、各位贵宾，请各位掌声鼓励，谢谢。各位长官贵宾，麻烦您将你的目光转移到广前面的民宅的位置。